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年糕说电影。由卡梅隆监制的大片《阿丽塔：战斗天使》上映以来，受到很多小伙伴的关注。播放首日便拿下了 1.32 亿的好成绩，两天观影量便突破了3亿。与新春档之前上映的《大黄蜂》相比，无论是单日观影量还是每场的平均人次，全部都远超前者，可以说是开年第一能打的好莱坞大片。除此之外，这部影片更是获得业内大佬与媒体大佬们的广泛好评。因为女人和男人的观影方式有很大的区别，男性观众在观看时普遍为影片的 3D 效果以及超级燃的打斗画面拍手叫好。虽然阿丽塔忽闪忽闪的大眼睛时刻在提醒你它不是真实存在的，但剧中超写实的特效有时一个恍惚会让人误以为它是真实的。那流畅的打斗动作让大家纷纷赞叹，而咱们的女主角的设定也是特别的讨喜，能动手的事情尽量不超超，一路打怪升级寻找记忆。男生们关注特效是否精致，而女孩子最关注的则是剧中的情感走向。一些女性观众们被阿丽塔的细腻的情感所吸引，这部影片的核心便是爱。当整个世界都变为荒漠，没有了任何的希望，爱可以战胜一切。男生们对阿丽塔的青涩恋爱不感兴趣，有些网友们嘲讽的阿丽塔有着300年的心脏，却搭配上了13岁的恋爱智商。当阿丽塔将自己珍贵的心脏送到男友面前时，男网友们表示很不理解，然而女性观众却是特别的感动和理解，认为这是整部影片中最震撼的一段。虽然阿丽塔只是一位改造人，但是她比影片中每一位人类都更加有人性。她愿意帮助弱小，哪怕只是一只流浪狗，愿意为了自己爱的人毫无保留，哪怕是失去自己的心脏变成废铁，她都没有关系。阿丽塔并不是什么恋爱白痴，她只是愿意将自己的爱全部都给爱自己的人。她无私地爱着所有值得爱的生物。阿丽塔代表着常人所无法拥有的美好。卡梅隆导演将对于女儿未来的所有美好寄托全部放在了阿塔利身上。她勇敢、善良、追求自由，在卡梅隆导演的作品中，对于女性角色的力量从不吝啬。也许男性观众将注意力集中在技术方面，而忽略了影片中对女性角色的塑造，可这种坚韧被女性观众所理解，这或许就是他们深深迷恋阿丽塔的原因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大家对阿丽塔的心脏掏给男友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交流。如果非要关注我呢，哎，我也是不介意的哦。好了，我要去吃火锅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